习之非常简单欢快的陕北秧歌谱。我们一共分为两个部分，前奏间奏为一个部分，歌唱部分为一个部分。首先来学习前奏间奏，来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有点抬脚跟走啊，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加一个四拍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。好，第二部分歌唱部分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转一个弯，五、六，往下，七、八，侧走搭肩，二、三、四，往右走，手臂是画过来，画过来向右画，来，五、六，看一下，七、八，看一下，第三个八拍，三、二、三、四。两、七、八、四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两、七、八，加一个四拍衔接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。好，我们加快速度来一遍，来，准备，五、两、七，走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两、七、八，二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两。七八三二三四五两七八四二三四五两七八一二三四，好了，两组动作分解完毕。注意它的规律，每一段都是前奏加上三组的循环跳，然后又加上间奏动作。每一段都是相同的啊，有规律的。好，分解完毕，再见。